Hello everyone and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 So today we are going to do something. Wait, give me a moment. Okay, today we are going to do Honkai's story chapter. All right, we are back to story chapters. Chapter 23. Let's do this. Okay. 23. Where's 23? Okay. 23. We have enough stamina for today, so let's go. Let's just go. I hope we can like do at least chapter 24, nonetheless, we should. And then earlier I skipped this one, so I should con. I mean, I should watch it for the sake of this. I didn't read anything, so I just skip it. So now this is my first time reacting. Yeah. Let's see. What does one person mean to the whole world? This was the last thought I had before descending into the darkness. Who? Oh no, this again, huh? Does it again did the professor take roll call? 没有，不过他瞪了你好几眼。 Okay. Good to know. Oh no, is he gonna frown 这门课me? 选的人这么少，可不就是因为教授打分出了名的严吗？要是让他记住你，平时分估计就没了。哼，我去年和你一样，结果期末挂了，今年只能重修，再考不过就只能延期毕业了。Okay. 这都第8周了，死心吧。我朋友约我吃饭，先走了啊。The messy writing. 真的，Oh my God, what a name! Yeah, a plain name in this country. Seriously, dog? Why does he have to like bark and everything I said? For my 20 years of life, every day was a blah blah, average, average. 回来挺早啊。He has a roommate. 这么惨。由于不明灾害的影响还在继续，原定于今天开始的预选赛将被推迟。珊瑚岛吧。不知道I啊。guess they just tell the public that it's a unexplained disaster instead of like telling them it's Honkai energy, blah blah blah, and stuff like that. 我看网上有人说，十几年前东欧那块儿也发生过同样的事，全世界一共死了几千万人呢。不过消息都被封锁了。轮到就轮到呗，运气。反正像我们这样的普通人。就算死了，也只会变成报告上的一个数字，那倒也挺不错。不过最好等我打完这局。Is having a nightmare, I assume. This is so depressing, though. Wait, what? Why? Wait, what happens? Wait, is this guy the Did this person, this guy, this John Doe, right?
The Birth of Hersha? Or maybe he became a puppet by another Hersha. That's what I assume, okay? I'm not sure either. Oh my god, that red font, I don't like it at all. Know that the immortals are ever present. Their eternity is indestructible. Oh, we get the render. 提供幻境的装置叫做须弥芥子，是一位先行者在两年前给予他的馈赠。Seriously, they call that Sumeru. Why do they even name the Genshin Nation as Sumeru though? Like they use the same name, or is I don't know. Is this story part is before the Teyvat interlude chapters, or is it after? I don't know. 而冥想的伙伴，则是那象征着天命最强女武神的武器。这是一柄危险而又高洁的武器，死与生的力量在其中彼此相生，一如人世间的孤独与牵绊。武器的上一任主人，名字叫做 Cecilia Shaniat。五年前，旅行的伙伴让少女对这位前辈产生了兴趣。数年之后，他的主教又令人震惊地讲述了圣血与空之律者的来历。就结果而言，不知从何时起，少女就不怎么在一般任务中使用黑渊白花了。But what? Why though? 武器难以驾驭，少女的崩坏能抗性非常出色，又练就了一身如臂使指般的娴熟枪法。Mm-hmm. So why? Is it there something else? 也非少女傲慢轻敌。事实上，即使只是简单的过招比试，她也更愿意使出全力，用这种方式来表达对对手的尊重。当然，更不可能是因为女武神之间那些不吉利的流言。It brought misfortune, seriously? 黑渊白花此前的历任主人全部死于非命，可武器就是武器，任何人都必须在战场上面对死亡。Well, that's true, though. 这和具体使用什么武器并没有战术层面之上的联系。If you choose to like defend or attack or whatever it is, you choose a weapon, you need to face death. I mean, every life on this earth, we need to face death sooner or later. So you either use a weapon and then you defend yourself, you survive by yourself, or you just end people's lives or whatever it is. It's a huge burden, I would say, yeah. 不，少女那份小小的不情愿并非由任何负面因素而起，倒不如说是一种唯美的距离感，不断阻止着女武神幽兰黛尔将神之剑黑渊白花用于实战。 Feeling of distance? 在内心深处，她需要不断的确认自己是否能真正触碰到那种如风如诗如歌如写的彼岸之境。而在此之前，比安卡幽兰黛尔阿塔吉娜只不过是从原主人手中借用着这柄武器而已。哦、oh, OK 抱歉打断您训练，幽兰黛尔大。哦，丽塔，发生有一组奇怪的报告。这是 What reports now? 对，就是他把这些彼此无关的社会事件串联了起来。伦敦的地铁事故，贝尔格莱德的仇杀事件，放开法兰克福的金融事故，加这些看似彼此毫无联系的事，而且除了贝尔，其余的四起都是这里提到了，当查令十字车站出现列车追尾事故时，女武神苏珊娜她所携带的专业级设备发现了遗留在列车残骸之下的所有事件中提取到的线索，都已经交给了圣1504研究所进行分析。Object number two, what is that now? 不过令人不安的是，根据长光所长大人的说法，
既然我们的报告里收录了五起这样巧合的事件，那么按照概率计算，可能已经有500起、5000起类似的事件在No. 世界发生过了。Here, see. 这简直像是传染病一样啊。是的，他警告说，如果我们不能动员这种时候要是能，如果是他的话，不，身为他的代理，您有什么想法了吗？首先当然要尽可能的支持长光，你我都不是专业人士，正因为如此，我们必须毫无保留的信任研究所的判断。OK。另外，将相关的资料和进展全数同步给世界蛇和逆商，不要做任何保留。OK. She decided to share, even with anti-entropy. 世界蛇目前和我们处于同盟关系，这样做没有任何问题。可逆商，如果现在主教站在这里，他一定会禁止我们这么做吧？That's true, because he doesn't want anything to do with anti-entropy for now, because they have different ways of dealing things. 但我们并不是他，我们既不可能像他那样运筹帷幄，也不可能像他那样独断专行。既然如此，模仿他的行为方式就毫无意义。在他下落不明的这段时间里，我们必须靠自己的方式。明白了。现在我们这里还是上午，从时差的角度来说，薛定谔博士的那些朋友们或许很快就没法睡个好觉了。 OK This is okay. Here's a team not that complete 20. Wait, what? Oh, I have a bad feeling already. I know from the chapter cover that we are going to deal with Silly and the other half and stuff, but how does this affect things though? I hope her other half won't just make her making her a Hersha. I assume it's not, okay? Like, so, say, I guess it's 6 a.m, right? AE Salt Lake Base. It's 8 here. Just now it's 6, I had to listen. しょうがないわね。ねえゼーレ、目を開けて。Oh my god, that was so cute. She knows she has bugs and then she just do that to make her wake up. Oh my god. 刚才这是第四个人了吧？为你刚才惨烈的尖叫是怎么回事？还不是因为我一睁眼就看到枕边有只毛毛虫，你明知道我最怕这个了。啊？怪我？是谁昨晚睡前信誓旦旦说今天要早点起床给那群小鬼念故事的？我是很感激你叫我起床了，但就算这样，也还有别的方式吧。Wake up, sorry. 我都叫你好几遍了，还能有什么办法？我又没法掀你被子。当然交换人格由我来代替你去跟那群小鬼玩玩倒也是个不错的选择。I don't think so. 上次你突然出来代替我，伊万都被你给吓哭了。谁叫那个小鬼偷偷说你坏话的？别以为压低声音我就听不到了。你说什么？没什么，我说我讨厌跟小孩打交道，接下来交给你了。是希儿姐姐。希儿姐姐早上好。早上好呀，大家今天想玩什么呢？要不要听昨天没念完的？ Few moments later, Einstein's room, someone was yelling. 爱因斯坦博士，您找我吗？进来吧。
请稍等一下，让特斯拉博士把牢骚发完。Wait, what have they done this time? Oh my god, this outfit looks cool though. 那群老顽固根本没法沟通，只会翻来覆去讲一堆车轱辘话，气死我了。希望你没有当面这么称呼联邦参议员特斯拉博士。事故原因有定论了吗？我已经把那些机甲全部从头到脚检修了一遍，没发现任何问题。但在直播演讲中，忽然有一台安保机甲冲上演讲台，对发言人破口大骂，确有其事。当天观看直播的民众都可以证明。Verbally abuse the security backup verbally. Are you sure it's not the Tesla herself? 说实话也能叫骂人吗？胆小怕事，见利忘义，这不是句句属实。对此我不予置评。但即使装备了语言模块，安保机甲能对别人进行人身攻击这事，绝对不。哼，依我看，80%是他们自己操作失误，20%是别有用心想栽赃，还不是老调重弹，说我们收容绿者的手段太宽松，让空之绿者自由行动是对联邦人民的不负责任。我反复告诉他们，皮亚娜没了征服宝石后，状态已经稳定下来了。也能控制自己的力量，可他们就是不信，甚至还说这次机甲事故就是空之绿者的阴谋。拜托，他们真的明白绿者是什么吗？也就是说，你认为是他们有意制造此次事故来抹黑逆商，然后借故施压，目的是涉足甚至接管 Kiana 的保护工作？肯定是这样，那批供应给国会的机甲可是我亲自经手的，怎么可能会出问题？可这不符合他们的利益，直播事故给他们带来的负面影响远比我们大，这不是他们一贯的做事风格。 Well, that's true too. I mean, that's logical too. 谁知道，反正看我们不顺眼的人多了去了，不多这一句。什么？接过头，那群糟老头又来找事了，我去应付。Pity her. 特斯拉博士，不用担心，这不是他第一次被国会请去谈话了。他性格耿直，脾气又暴，反而一次都没在那儿吃过亏。总感觉更担心不是找我。与其说任务，下个月7月3号是逆商正式成立近这几年发生了太多。原本派对相关的采购工作是特斯拉博士，这是他留下的采购清单。啊，当然可以。特斯拉博士走之前，原因是他对我的审美倾向。虽然不太明白。Oh my god, Einstein has no aesthetic. Seriously, training room. 大致就是这样。爱因斯坦博士和他们一直这样。不过，怎么了，罗尼亚姐？没事。啊，上次训练强度比较大。希尔森，没关系的，我有好。我想试试看。明白了。有。Oh, okay.什么？这就是最高强度？一群破烂，我一只手就能捏碎他们。这只是训练专用机了，所以才这么千疮百孔。如果你诚心诚意来求我，我来替你战斗也不是不可以哦。那就没有训练的意义了呀。啊，你耍什么帅呢？看你能嘴硬到什么时候。I need to do combo though. Okay, done the combo. I'll just continue on. Okay.
啊！Jesse。这不是完全不行吗？别逞强了，换我来吧。不，不，我还能再坚持一下，我可以，我一定可以的。哈？你要把自己搞受伤了，我也要跟着遭殃的。不理我？哼，行吧，不管你了。But isn't calling her ultimate means using her other self though? She must be tired. 希儿，做得好。啊！哇哦！好吧，好吧，好棒哦！希儿最厉害了耶！ Seriously. 希儿，你怎么了？没事。你嘴唇都发白了，可能是低血糖。说着不会逞强，这不是越是接近极限负荷的训练。明明姐姐自己也一直，所以我也想更努力一点。希儿，啊，对，怎么拼？果然希儿就是希儿。走。嗯。Oh, nice. Their cafeteria look very homey. That reminds me of my school's cafeteria. 还好赶上了，差一点食堂就关门了。对不起，布罗尼亚姐姐。都是因为我耽误了时间，能赶上就好。这个时间点人少，也挺好的。嗯，说的也是。这会儿好像都没人了。啊，那是提安呢？请问，我们可以坐在这里吗？啊，是你们啊，这里没人，坐吧。提安呢？今天只吃这么一点吗？啊，今天没什么食欲，平时不是这样的。没事啦，你们刚训练完吗？ Is Kiana still losing her, I mean her taste buds? Or is that like done? Like at least that part is not that serious? Bronya 在教希尔一些战斗技巧。我还是第一次和 Kiana 小姐一起吃饭呢，认识了这么久都没怎么说过话。叫我 Kiana 就好，我也直接叫你希尔，可以吗？当然可以。大家都是这么叫我的，相互直呼名字的话，一下子就亲切起来了。说起来，
我以前都没在食堂遇到过 Kiana， 是吃饭时间不一样吗？啊，嗯，我一般都这个时间来。这样啊，特意避开了高峰期吗？是不是训练太辛苦了？ Kiana， 班长那边情况如何？还是没有找到实质律者的痕迹，他说他会继续追踪下去。哦、oh, ，OK， I guess sentence actually like leave for something， maybe， I don't know。这样啊，实质律者自那以后就音讯全无，也再没发生过类似太虚山的灾害。天命也说没有他的线索。天命，奥托说的话能信吗？实质律者出现后，奥托就失踪了。据说现在是尤兰戴尔在带领女武神部队的指挥。面对这种情况，逆商和天命在无形中达成了一种默契。双方暂时休战，并进行最低限度的情报交流。眼下我们能做的，只有及时处理最近频发的崩坏事件。德丽莎学院长担当了罗萨利亚和莉莉亚的导师，出击时也会带上他们锻炼实战能力。Oh, that's so cute. I mean, imagine Terry bringing Rosalia and Lily. 那对双胞胎虽然热心，但却很难管教。学院长头疼得不得了。Sophia headache. Oh my god.总感觉看到了过去的我们，大姨妈总是这样，嘴上说不擅长教育小孩子，其实专业的很。完全插不上话，那不是当然的吗？你跟他们完全不是一个世界的人。可是他们都很照顾我，只是因为我不了解他们在讲的事，才只要努力加深理解，我一定。对了，天哪，你明天是不是要去盐湖城？是啊。最近接到了几起机甲无故失控的报告，人手不足，博士让我去看看情况。那刚好，希尔明天也要去盐湖城，你们可以搭一辆车。哎，好啊，那我先回去准备了，明天见，希尔。Aww, so cute. They are going to spend some time together. 啊，明天见。难道说这就是 Bronya？ 希尔真的很敏锐呢。这没什么，能和 Kim。也是因为这我吗？有些话就是因为太过了解，所以才说。最开始 Kiana 是和我们一起来吃饭的， Kiana 附近的几张桌子总是很空旷。可是 Kiana 明明这些事我们都知道，但对于普通人，所以 Kiana 没有辩解，她当然不会在意别人的目光。难怪刚才 Bronya 姐姐打断了我。 Kiana 真的变了，但对她来说，我们的想法她都明白，他现在更需要的。居然考虑了这么多。希尔有希尔的优点，希尔心思细腻，善于共情，总能察觉到别人察觉不到的事，所以 Bronya 判断把 Kiana 交给希尔是最合适的。希尔应该更多的认识到自己的优点，更自信一些，毕竟当初 Bronya 的世界也是被希尔改变的。Aww, that's so cute. Bronya 姐姐，我明白了，交给我吧。Thank you. Let's go next. Morning the next day. 到的早了些。天哪，还没有来吗？Let's hope there's nothing wrong. 还有些时间。去和另一个我聊聊吧。Oh my god. They talk like this. We don't get a pillow there. Oh my god. 你躲在这里呢？好像从昨晚开始你就不怎么出来了，是有什么心事吗？不管你的事。Oh, did she find something or like? Did she find something out from Kiana since she has she's part Hersha, right? So. 啊，你好像心情不太好，有什么事可以说给我听听？没有，没什么。Bronya 姐姐说，有些话就是因为太过熟悉才说不出口。当时我就在想。或许我们之间也是这样，我们了解彼此，所以反而不能坦诚相待。你在烦恼的事也不愿意告诉我。都说了没什么。喏，你的新朋友过来了。
别发呆了，去陪他吧。你愿意告诉我的话，我随时都在啊。久等了，希尔，怎么刚刚在发呆？啊，没什么，稍微有点走神。嗯，那就出发吧。哦，哇呀，这好萌的！精彩的。听特斯拉博士说，下个月的4号是独立日，各地都会举行很大的庆典。改天有时间，你可以拉上 Brania 来玩。这样啊，到处都热热闹闹的。提亚娜的表情比在基地里……不说这个了，我们办正事吧。我和对方约，一起去吧。采购清单上的第一项是，是鲜花。Why is the photo is walking the flowers？ 您好，我想预定一些鲜花，下个月派对上用，当天会有人来取。请问需要什么样的花呢？我想想，粉玫瑰、红百合、加青梅配草和尤加利叶。小姑娘知道的好详细啊。我只是喜欢花啦。小姑娘既然这么喜欢花，这两只百合就送你们好了。哇，真漂亮啊。接下来是派对上必不可少的蛋糕。好香的味道。哦、this looks so、是今天现做的哟，小姑娘，要不要来一块尝尝？哇，每一块看起来都好好吃，都不知道要挑哪个好了。小姑娘真会说话，你随意挑，给你打8折。哦、oh, that's nice. We get discount. 真的吗？太好了，希尔，你或许真的很有买东西的天。然后就是派对上的装饰品了。果然还是气球最有气氛。I had the homes. Hello. Oh my god. 小姑娘，来看看要买点什么。您好，我想买些气球去装饰一场派对。哟，办派对？那小姑娘你可是大客户呀。那老板，你这儿有那种长条的气球吗？气球还有长条的？ Oh my god, Kiana doesn't know. She doesn't know about the different kinds of balloons. 就是那种可以捏出好多形状的，孩子们和特斯拉博士一定都很喜欢。有，当然有。我看小姑娘你也别去其他地方了，全都在我这儿买的话，我多送你2袋。真的吗？老板人真好。哎，小事小事，下次办活动记得还来我这儿。 Aww, that's so nice. 总感觉看见你这些店长都不想做生意了，难怪爱因斯坦博士总是指名要你去买东西。以前在孤儿院的时候，我们很穷，那个时候只买得起很小的蛋糕，只能在橱窗前眼巴巴地看着各种形状各异的点心。后来蛋糕店的姐姐偷偷塞给我一盒星星糖，我带回去分给孩子们，大家都可开心了。那一定是因为希尔也是温柔。啊，我没那么厉害了。啊，采购这样就差不多结束了，接下来我们……哇，居然白天就在放烟花。是庆典的彩排吧？那些负责烟花表演的机器人就是报告中提到的机甲。博士发明的机器人还真是厉害，渗透到了生活的方方面面，总觉得哪里都能看到。我听 Bronia 说过，逆商和国会高层原本就有合作，协助处理崩坏相关事务。一般人恐怕想不到这些机甲原本的用途吧。毕竟为了不引起民众恐慌，有关崩坏的情报并不向一般民众披露，都处理成了意外灾害。Yeah, or else the rest of the population will be like, what the hell? 不过现在就不要讨论这些了，我们走近点去看看。独立日庆典，独立日庆典，啤酒免费畅喝，
还有摇滚乐队现场演奏。Staff member in cosplay as soon as this homie guy. 天哪，快看！发传单的工作人员穿的玩偶服是 Bronya 姐姐最喜欢的毫姆。嗯，好可惜啊。Bronya 在的话，说不定会想去合影呢。她真的很喜欢毫姆。二位要来参加独立日庆典吗？美食节、摇滚 live、烟花表演，应有尽有。来，这份介绍您了解一下。嗯，谢谢。嗯，等忙完了这阵，你们可以一起来玩玩。Kiana 也一起来吧，一定会玩得很开心的。我先去找这里的负责人，问问报告上是怎么回事吧。怪了。天哪，怎么样了？负责人说，提交报告之后，机甲就再也没有出现过问题。他现在怀疑，可能是自己看错了。Wait, what? 不过保险起见，我还是联系了维修人员，他们明天过来回收机甲。看彩排的情况，好像确实没什么问题。如果真的只是误会就好了。嗯，希望是吧。不过这样一来，任务就提前结束了。接我们回去的车晚些时候才会来，要去汇合点等着吗？嗯，难得有这么一段空闲时间，不如去那边的咖啡店坐坐吧。刚才路过的时候看到了他们家的巴菲，很好吃的样子。不菲啊。不菲啊。嗯，很久没吃过了，去坐坐吧。嗯，好吃。天哪，你也尝尝。嗯，好吃。这个奶油和曲奇的口感搭配真是恰到好处。果然休息时间的甜点是最治愈人心的呢。要再点一份吗 ，Kiana？ 我推荐那边的芒果千层。那就再来一份吧。谢谢你，希尔，这么照顾我，是 Bronya 拜托你的吧？哎，暴露了吗？嗯，很有他的风格呢。我明白他不想让我有压力。所以才绕这么大的弯子。布罗尼亚姐姐挺呆，她从前就这样，明明自己要接受逆商盟主的训练，比我更辛苦。回去前给她带点礼物吧。嗯，我想想，要不去找刚才穿红母服的人拍几张照。Wait, actually, what is this? I see hair. I see. 布罗尼亚姐姐一定会喜欢的。Are we going to take photos? Let's hope nothing bad happened. 天哪，如果愿意的话，你有什么烦恼都可以说给我听哦。你们是在介意昨天的事吧？没关系啦，毕竟我确实是空之律者，体内住着名为西林的怪物也是事实。大家相信我是因为了解我，但不能强迫每个人都这么想啊。西林，嗯，是我体内的另一个意志。另一个，即使是此时此刻。他的意志也在不断地冲击着我，企图夺走核心的主导权。但是，我不能把核心交给他，我绝不能让这种事再次发生。而且，现在这个手环会实时监测我的身体，收到警报后，逆商会立即采取行动。别担心，这个手环是我自……天哪，这是我应该担负的责任。而且，牙医，我和 Bronya 的另一个朋友也有过类似的经历。虽然他当时佩戴的装置更为极端。天哪，哎呀，不知不觉说了好多话，谢谢啦，希尔。怎么会？这些常人难以想象的痛苦，天哪，却独自拼命努力了这么久。嗯，我以前一直很害怕，害怕西林，害怕自己，选择一个人躲起来。但现在不会了，因为我知道有你们在。明明大家都在帮助我，我怎么好意思再逃？嗯，我们都相信着 Kiana。Oh no！ 怎么了？外面好像有人。喂，大家快躲起来！广场上的机甲怎么会？刚才我……看来现在没空探究原因了。希尔，我们去拦住那些机甲，掩护民众撤离。啊，是。
Okay. I thought there'd be like something like trigger ultimate evasion or something like that. No, don't you do anything. Ah, shit.全部解决了，万幸，失控的是烟花演出用的机甲，没什么。谢谢大姐姐。嗯，你是妈妈说要好好道谢才是好孩子，刚才是姐姐救了我。哦，咦，姐姐你的眼睛受伤了吗？两只眼睛颜色不一样哎。啊，是不是很漂亮？这位姐姐是魔法师，刚才她也是用魔法的力量救了你哦。哎，好漂亮，姐姐的眼睛就像宝石一样。 那小妹妹你看好了，姐姐的眼睛还能变成其他颜色。当当，哇，好厉害！我长大了也能学会魔法吗？只要你一直当个乖，我知道了。Oh, that's so awesome. <笑>谢谢。我没做什么了。啊。 现在去看看机甲的情况吧。 I'm checking this one, right? 这是刚才给我们发传单的人穿的玩偶服，被撕得破破烂烂的，他没事吧？ Oh my god. Wait, what? 没有血迹，玩偶服里面是空的。 等一下，有东西掉出来了。钥匙，上面还有公寓的门牌。他应该逃走了吧？不过丢了公寓的钥匙很麻烦，反正还有时间，要不要去还给他？正好可以问问他事件当时的情况。你说的对，不过我要先去找这里的负责人了解一下事件详情，之后要汇报给逆商。你在这里等我一下吧。好。对了，刚好有时间，你今天格外安静呢。 不是挺合你意的吗？不打扰你和你的朋友。It's jealous that City can't make new friends or something. 才不是呢！你商量什么？刚才的事有点蹊跷。我也没什么发现。那……好，另外，刚才 Tiana 的话你听到了吧？啊？毕竟，对于控制身体主导权这……你这是什么意思？难道在你眼里，我不是这个危险？ 狂暴，不是的，西林一直在。那你倒是说说看。你是？喂，行了行了，算了吧。但是下次别再问这种问题了。我对不起，你不过我会认真，稍微给我一点时间。烦啊！天哪，怎么了？抱歉，喜儿，情况比我想象中还忙。有什么我能帮？没事，我一个人就能搞定。负责人说他是这附近的大学生。 教育很多一，这里有他打工时登记的电子学生。哦，no，that is the guy from the beginning。我知道了。I have a feeling he disappeared。像这样和陌生人坐在一起学习，相互帮助，一定很有趣吧？坐在教室里不动有什么好玩的？ 你终于肯出来了，还不是看你一个人怪可怜的，只有我能帮你。您好，请问您认识学生证上的这个人吗？嗯，看院系应该上过我的课，谢谢你。你看。 连老师也不关注他，真不行！不要这么说别人。<笑>
你们好，请问你们认识？哎，你看，哦，看吧，毕竟学校里那么多人。Wait, what is this shadow now? One guy with two girls holding him or something? Seriously? 你好，请问你认识学生证上啊？不认识这个名字啊，我知道了。真的吗？对，因为我们这门课选的人少，但最近几次教授点名的时候，是说他没来选。我想想。谢谢你，姑且算是有，说不定是被人欺负了，和某人一样躲在玩具箱里哭呢。就算你说坏心眼的话，我也不会上钩的。切，什么？你好，请。哎，认识啊，这家伙和我是室友。真的吗？我捡到了他的东西。啊，那太不巧了，他半年前就搬出去住了。哎，他在外面租了个公寓。可能是为了兼明明要做兼职贴补生计，还在外面租公寓。这我哪知道，我又没有，看来只能直接去他的公寓了。说不定他刚发现自己钥匙丢了，正在公寓门口干着急呢。But where is the apartment though? I mean, this is the campus, right? So we need to go to another place. 好奇怪啊，他明明人不都是这样？只对自己的事感兴趣，别人和我有什么关？总觉得你今天比我哈，我就是比平，不是要去问那个家伙机甲事故现场的情况吗？I have a bad feeling now. We know from the start that something happened, alright, with John Doe and everything.And then there are puppets everywhere, blah blah blah. But I'm not sure though, like, my god, I'm so scared of this. Where is it though? Oh. There's no one. Just go up and open the door. If that's the case, then... The door seems to be locked. Don't be so loud. Wait, what? Nah! Why is there a new one in the air? Don't worry about that. Just focus on the fight. Something must have happened, like it attracted the mecha or something.Or did we lost him in that, this one? Like when he was working as the part-time homo cosplayer, he was, I don't know anything. This is so confusing now.Oh my god. Okay, now it's not responding. What happened now? 我刚刚明明打倒他们了呀。Oh no. Seriously?Oh, we need to crash the car. 这副样子看起来和刚才暴走的那些是同样的状态，都像是被控制了一样。难道是在阻止我们继续前进？也就是说，这座公寓里果然有见不得人的东西，这下非进去不可了呢。
机甲消失了。奇怪，地面上居然没有留下战斗的痕迹。Shadows, puppet shadow. 刚刚的是幻觉吗？总之，还是先继续调查吧。对不起，打扰了。这是人偶。别动。小心点。味道，死亡的味道。谁 ？Oh no！ 我是这里的房。我确实是来找他的。响声。啊？我们在那边打得要死要。不过，你们居然过世了。Wait, what? A month ago？ 是呀，就是我报的警。发现的时候已经来不及了，他躺在床上。可是我刚刚接传，警方排除了他杀的可能，联系上了他的亲戚。亲戚指学校倒也来了人，叫我不要生。可怜呐，你既然是这孩子的朋友，就随便进去。唉，好过分。果然没错。可是，刚才我们在广场上的时候，也就是说，可是这么做有什么？喂，大侦探。哎，真的。这是演出票，支配剧场，真是讨厌的名字。Combination, seriously。里面还有字，演出剧目，傻瓜杰克，傻瓜杰克，傻瓜杰克，这什么东西？有种讨厌的感觉。牵扯不牵扯什么？人都已经死了。可是这样也太冷。如果当初没有 Bronya 姐，至少我还能调查他死亡的真相。谢谢你，但我已经不是那个只会躲起来的希尔。当然了，我也不会太过勉强。希尔，没错，就是你想的那样。他不再需要你了。嗯？有谁长大了，还会和玩具娃娃聊天？我们都是被讨厌、被疏离、被抛。谁在说话？哎，怎么了吗？你没听到吗？听到什么？没什么。你吗？哎，刚才的声音。Oh no. 哦 no, don't tell me they are going to infest this other city as well. Okay, oh. Let me see what is this. Oh, okay. What about this one? Oh, okay. Not doing this, I'll do this later. Let's see this one, I assume. 这是哪儿？有人？谁？谁在那里？从今往后，希尔就是大家的同伴了。哦、oh, ，so she's already in Celia's mind for some time now. Okay. 好吵。希尔，这是姓马尔，比你早来一些。他会带你参观孤儿院的其他地方。搞不懂。刚才，哈？哪来的黑影？切，怪人！真不知道你们这些有钱人是怎么想的，竟然出$3,000,000买这个小女孩。他们口中的小女孩是？这是怎么回事？哦、oh, ，She was kidnapped. 喂，别哭了。这种小绳子不是随……你该不会无法运用？希尔，了不起啊！
虽然我觉得，不过这样更好了。现在你能说话。什么？恶魔？恶魔？你说。Now something burning rush into Branya's nostrils. Wood burns as fat man. Oh my god. This is... Papa. This is...这不是西伯利亚，那是What happened though? Oh my god, I've got a feeling now. You know that combo, okay.Okay, she unloaded the clip and waited for the results. 十环，十环，十环。On the ring, man, the bullet landed on the rim of the enemy's helmet. It would be deflected. 很好，今天的体能训练，但是你是不是有些累了？I haven't slept well for a few days, but that won't affect my performance. She would have replied this way, but after leaving it at the base for a while, she began to warm up with kindness from people around her. 之后不过今天。明白。来，给你。这是。知道这枪的型号。马卡洛夫。很好。嗯。小时后坐力小，体积。好。Oh my god.现在闭上眼睛感觉怎么样？嗯。那么运用你。十环非常完。抱歉沃尔特先生。好了先。这次不要开枪。是。这是赫克勒科赫手枪，德国产的。再多的信息我不能告诉你了。先开始构筑吧。Oh no, really? 很好，现在开始拆卸。发现问题了吗？结构。没错，这款手枪的后座系统独具特色。你在运用自己的经验和理解补全这把弹在战场上。有时我们需要通过有限的信息推测出敌人，一旦使用过，便会形成记忆。理智律者全能的特殊，但比起构筑熟悉的武器，更重要，这才是。明白了，没问题。不过，怎么样？感觉好些了吗？嗯，好。没事的，使用理智律者的力量，到室外走走。博尔特先生常来这个观景台吗？这里几乎能。是啊，像这样繁荣的城市，也他不错。哦、OK。看来你乔伊斯，他是第一次崩坏的幸存者。柏林的第一次崩，对，你猜想的没错。可是，随着你不断使用理智律者的力，这不是坏事。这其中就包括了一时残忆，准确来说不是记忆，只是这么说吧。你想象一块你看到的那些，就虽然这些脚印看起来栩栩如生。哦、，OK。没错，有一段时间我是当我渐渐明白了，认识到这一点。布隆尼亚，所以当我想念他的时候，这么说可能有些老套，但看着城市、看着这世界美好的一面，这不是能够实现理想的方法。意识的
也就是说，只要是体内有绿者核心的人，都会产生类似的，包括牙医。没错，拥有多个核心的 Kiana 更是如此。Oh no！ 那真希望刚才瓦尔特先生的话。嗯。虽若真是如此，我希望你们两人正确的。我知道你们失去了重要的人。Wait, what？ Bronya 知道你想说什么。Bronya 虽然不愿意，不知道这么说，但这也是在那冰天，永远不要期待在雪地里呢。怎么了？旁边的观景台。哎哎哎，快过去看看，隔壁开了一个露天雕塑展呢。Sculpture exhibition。观景台上。想去看看吗？今天就不了吧。啊？是什么？好像是一些外观很奇。怪兽。嗯。Oh no. Why？ 这是。崩坏兽。来来来。走过路过不要错，奇珍异兽展，传说中的妖兽、年兽、怪兽、魔兽、鹰。哎，这边的家长是带女儿来看奇珍异兽的吗 ？I assume we are going to interrogate the staff member. 的这些展品是哟，这位小不过我只知道我们受托帮一个组织举办，这些雕塑都是那个组织寄给我们的。什么组织？这具体的，不过说实话。刚拿到这些展品的时候，我们心里也感觉毛毛的，虽说是没见过的东西，但看多了总觉得难受。哎，瞧我在和客人说什么呢。你们必须马上关闭这个展览。为什么？这些东西很危险。这位父亲，我不太懂您的意思，这哪儿危险了？您看您女儿不还对他们挺感兴趣的吗 ？Oh my god, he became like Bronya's father. 我懂了，您放心，每个雕像背后都有承重杆的，绝对不会发生倒塌事件，更不会长脚跑来咬人的。这是雕像动起来了。啊？啊！什么鬼？奇怪，这些雕像没有任何能量反应。先专心应战，调查留到之后。明白。这些崩坏兽打上去的手感很奇怪，就像打在了真正的雕塑上一样。重装小兔，来吧。奇怪了，雕塑为什么会动起来，就和真的崩坏兽一样。 Was there someone that big makes them puppets? 或许这和最近发生的异常事件都有关。哎，刚才那工作人员呢？没找到。我先叫人来封锁场地。明白。竟然会发生这种事，布罗尼亚姐姐没事，真是太好了。那种程度的敌人不难解决，但如果被普通人遇上，会有很大的麻烦。逆商正在努力调查流通崩坏兽雕塑的黑市，
已经发现盟主那边也在追查雕塑的供应链，目前已经确认在生产这种雕塑的是同一座工坊。太好了。哼，这些自己作死搞来这种危险品，嚷嚷着有生之年一定。这个故事 Bronya 听班长讲过，好像叫夜宫浩龙。Dragon Lover frightened to a death by a real one。 特斯拉博士那边不要紧吗？那群家伙就是想逼我们背锅。哼，发生什么事了？昨天出了那档子事之后，不是在根据截获的，这下整个国会都慌了，从上到下挨个打。结果刚跑不远，他的宝贝雕塑就活了过来，要不是德丽莎及时赶到，这家伙的脑袋就被咬掉了。好惊险啊，怎么了？傻瓜杰克，傻瓜杰克，痴迷南瓜的傻瓜杰克，他捧起心爱的南瓜，南瓜一口咬掉了他的头。 Oh my god. So the silly Jack is the senator. Wait, it's not the John Doe guy? I thought it'd be John Doe instead, but Or what if the John Doe is the awakened Herschel? 这是我们在那个大学生的公寓里发现的演出票，上面所写的演出剧目。这是你是想说，那个剧目预言了这个倒霉蛋议员的事？这也太扯。不，比起预言，我更倾向于犯罪预告。我们对公寓回收的演出票做了，也就是说，它原本不属于那家。希尔，布罗尼亚。你们是动作很动作僵硬，攻击单一。从德丽莎那里也收到了类似的，那么用留在上一现场的证物，如果只是偶然当然更好。喂，接我头。这正是我接下来，我们已经对公寓回收的人偶残骸完成了解析，在人偶绿者核心。 Wait, what? 它的能量等级远不及普通绿者核心，新一轮的。你想说还不能确定，但是如果我们猜测正确。 Oh no, the birth of a new Herschel, I assume. 接下来，切，如果等等，照这么说，国会这边的机甲失控，抹黑逆商的公信力，或是分散逆商的。真让人火大！还缺少决定性的证据，因此，与其相对的，这次行动，就算是爱因斯坦博士，这次的可以。不过在不知道对方底细，那上次的事件我在场，比较我知道了。明白。是。行动足以进入目标街道。你们刚刚采集的土壤样本成分，你们按原定计划前往目标工工房的主人为米拉里莫，他尚不清楚工房内的情况。明白。虽说是危险的任务，虽然不是那个意。昨晚 Kiana 和我说了你的事。真的吗？上次你不光勇敢战斗，还能皮安娜总是一个人背负太多。罗尼亚姐姐是预感，爱因斯坦博士应该也发现了。哎，抱歉，说这种不着边际的话，还是继续任务吧。就是这里，希尔，小心！我数三二一，我们一起开门。好，三二一。With what? Oh no, they entered the. This is the one from the first cutscene, the John Doe thing. 这里就是工房内部。别傻了，那栋建筑里怎么看都容不下这么大空间。这里是个封闭的异空间。墓室范围内看不到出口，变成最麻烦的状况了。姐姐，罗尼亚姐姐不见了。怎么？Oh no, separated again. 你果然还是跟以前一模一样，幸好有我陪着你。喂，希尔，我们交换一下，这里感觉不太妙，还是我来吧。不要紧，我会努力冷静下来。啊？得找到姐姐才行，一直站在这里也不是办法，先看看附近都有什么吧。为什么这里会有死尸？
和我们之前遇到的暴走机甲一样，都像是在被谁操纵着一样。果然，爱因斯坦博士说的没错。See, this attack and damage is slow. I guess this battle suit is just the normal one, right? So the swallowtail battle suit. Okay, fine. I wonder if we can upgrade it though. I remember there are few story quests where we can upgrade the. Oh my god.She's losing herself. 花西尔，别硬撑了。你现在状态很糟，刚才的战斗已经很吃力了吧？没关系的。而且，如果真到了危急时刻，我们还有双生呀，让我们能并肩作战的力量。那种战斗方式对你负担太大，用不了太久。如果真遇到大麻烦，听我的，还是快逃比较好。嗯，我知道。不过现在，我还能继续前进。哪怕多带一点线索回去给爱因斯坦博士也是值得的。希尔，那里有个人。 The sculptor? No.I have no idea about this one already. 忠実な殉教者ミラリーモ、偉大な移住の主のためにすべてを捧げる。あなたは前回会った人形？下がってゼル、こいつは危険よ。逃げなさい。想逃吗？你们逃不掉，逃不掉的。睁开眼睛，梦该醒了，梦该醒了。这是怎么回事？希尔，希尔，你在哪儿？为什么要逃呢？比起那个孱弱的女孩，我们才更接近同类呀！啊，说什么蠢话，真恶心！谁跟你是同类啊？放弃吧，放弃吧，他早就不需要你了，他一直想摆脱你，你没发现吗？你其实很明白，只是不愿意承认。烦死了！你是个怪物，永远永远都是个怪物，怪物怪物，黑色爪子的怪物，你和我们才是同类呀！不要说的你好像很了解我一样，我是什么？轮不到你来多嘴。もう一人の私。另一个我，你怎么了？另一个我，你在哪儿？你没事吧 ？Oh no! Don't tell me they got. Separated already the consciousness. 你这样虚伪的灵魂，没有被支配剧场招待的资格。真是奇妙的力量，这就是你的底牌吗？你很拼命呢，只可惜那个力量，你好像用不了太久呢。
I assume that the John Doe is just a victim, alright? He's the victim of this Hersha. And then the Hersha is born from the consciousness of the original sculptor, the workshop girl. I mean, they said that she's missing a month ago, right? It's almost the same timeline where they are missing. I mean, the John Doe dead and then the girl missing, blah blah blah, things like that. Oh no. 糟糕，使不上力，都失禁了。你的身体也差不多到极限了，光是要站着就已经很费力了吧？你到底是什么人？你对另一个我做了什么？另一个你？哼，他才不是你，他是我们的朋友，很快他就会成为我们中的一员了。我才不会把他交给你，我会保护他。哎呀，真是虚。他才是真实的灵。不要说的，你好像你和他说了相同的话呢。对了，只要是……呢？Okay. Yeah, better. Oh, I thought we lost. I mean, they are linked between each other, though. Seriously? Hello. Sir. Sir. 你没事吧？我。出来了，出来！你刚才去哪儿了？到处找了好久都找不到你。我，喂，亲爱的剧场，还有自称米拉里莫的人偶，对，他看起来好奇。我总觉得希尔最后是怎么……我也记不太清。昏迷前，我好像听到是他救了另一个我。啊，谢谢你。我想某个人，没关系，我好多。Oh my god. 桌上有一层厚厚的灰尘，看样子工房的主人已经离开很久了。但架子上的订货单日期都是最近的，甚至还有昨天刚发出去的货。难道说有人在冒充这位雕塑家销售这些雕塑？把这些信息整理一下，都同步给爱因斯坦博士吧。这里有好多崩坏兽的雕塑，有的才做了一半。小心点，希尔，这些雕塑有可能会突然活性化。Bronya姐姐，雕塑背面的底座上有字。Wait, what? Base? Okay. 看起来和刚才手稿上的符号一样。等等，下面这行应该是译文，意志、思想、灵魂。所有的一切都将归还于伟大的异兽之主。Master, 异兽之主是说这些崩坏兽吧？最近有个以崩坏兽作为崇拜对象教派的成员，相信太荒唐了。也许在身处黑暗之时，布罗尼亚姐姐，你看，书架上有一本颜色和其他都不一样的书。
这是一份手稿。Manuscript? Oh my god, that surprised me. Oh my god. 全黑的纸页，好可怕！这上面的文字符号 ，Bronya 从来没有见过，看起来是很古老的手稿了，有好几页上都有缺损，边缘好像还有烧焦的痕迹，只是盯着看就已经毛骨悚然了。到底是从哪儿得到的这种东西？盯久了，感觉好像有点眩晕。Oh my god！ 希尔，不要盯着看了，这东西可……shit！ 啊，门外好像有声音，我们出去看看，小心。啊，崩坏兽！是刚才大厅里的雕塑。得在他们闯出去前全部解决掉。Oh my god！ You block my this one. Wait, what is that? One of the puppets. 这是等等，这个人偶是我在剧场里遇到的。人偶左臂内侧有被我的镰刀划到的痕迹，我不会认错的。只是和约翰多伊那是一模一样。啊，找到了，演出剧目《老鼠与老鹰》。看呐，看呐。看我发现了什么，一只老鹰却长着老鼠的尾巴。Wait, what? 是下次犯罪真是狡猾的敌人，这里应该搜不。总之 The tail with a mouse, so they have a a majestic front, but they have a cowardice天哪 something. 我到达另一侧的出口了。好，两面夹击，一个都别让他们跑掉。This is so odd. Okay, just combo, right? Okay. 接下来要把这些家伙引到指定区域再回收，对吧 ？But this is, I assume this is the designated area, so we need to. 看我的吧。部分机甲往你那边去了。收到。Oh, are we changing?
OK OK。At least we don't need to deal with the puppet call though.Stupid Mecca, seriously.怎么样了？都处理完了，人偶和演出票也找到，不过很可惜，这次也没出现你所说的支配剧场。这样啊，那个失踪两周的男人也救出来了，是个普通的上班族，被解雇之后，那位名叫米拉里莫的雕塑家也是这样，被救出来之后是按照前几次的经验，可是犯人为什么要盯上这样的普通人？听警方说，犯人冒充他的名义，只是把所有认识的人，想不通。这个月搞袭击还要发预告函，爱因斯坦博士说这很可能，那这招应该挺成功的，我今早经过会议室的时候还听见了特斯拉博士的怒吼。Tesla bro, oh my god, I assume she's very frustrated with all this happenings and she was like 在逆商的地盘上搞犯罪预告，这是赤裸裸的挑衅，我一定要找到这个混蛋，亲手把他轰成渣。Oh my god, Kiana, 很是特斯拉博士的风格呢。而且 Kiana 真的好有模仿天赋。来看看这次的演出票上写了什么吧。生锈的铁皮灯在冒，黑暗中孩子在吵闹，台下的观众拍手笑，异色的眼瞳就往外掉。What on eye pops out? 这什么东西啊？念着怪瘆人的。Yeah, it's really creepy. 按照之前的规律，演出票上预告的是下一次犯，接下来需要把演出票交给进。终于回来了，在这组你们好，是在这。你好，这是我们这次任务哦，交给我就。那之后就麻烦。放心，我们会进。那个，是我。啊，他是我的朋友。我一直想向你当面道谢。啊，我是神州出身的，父母都住在天穹市。之前那次事故多亏了空之律者，他们俩才能得救。哦，我常念叨起你，听说我们在一起工作催了我好几次，叫我当面谢谢你。谢谢你救了我的父母。也不用这么正式吧，我只是做，并不是所有的人都有这样的勇气。提安娜小姐，你是拯救了那座城市的英雄，我们都英。太好了，提安娜，你看，其实不只是他，确实有不少人还是很怕你，所以提安娜可以在。谢谢你，谢。果然，啊，不，秘密。肚子饿了，我们去吃点东西吧。这么一说的话，就更想知道了。今天吃饭的时候，你连自己的事情都顾不过来，还提安娜是 Bronya 姐姐重要的伙。又冷着。自从那天从支配剧场里出，不知道那天到底发生了什么。最近。这几天的训练，对了，上次我和 Kiana 一起去的那家咖啡店，据说 Kiana、这之前是 Bronya 姐姐，在之前是可可利亚妈妈。可我只……你不是说要自立要变强吗？不是不在另一个我，够了，另一个我，我另一个我。No。名字剧场里的那家伙，也许……怎么又是你？我说过了，我们我
谁？莉莉不明白，莉莉就是赫莲的约翰死掉了。我们不是同一个人。行，滚吧，我要走了。为什么呢？为什么要离开呢？与你无关。哦，莉莉懂了。滚。咦，莉莉弄错了吗？难道不是因为你是个没人要的孩子才躲在？你只是那个女孩的影子。闭嘴，她已经有别人了。你看，她跟她的朋友直呼姓名。闭嘴，你明明知道的。你和那个西，她讨厌你，她否定你，总是叫她胆小鬼。闭嘴。真可惜，真可惜。嗯，没关系没关系。支配剧场起。Oh no, I have a bad feeling now. I mean, what if they actually make her the other her and then kind of like succeeded in recruiting her, and then something bad will happen to Silly, blah blah blah, things like that. You get what I mean? But I'm really, oh my god.睡过头了。Why she always overslept? 希儿姐姐来了。希儿姐姐会，抱歉了，明天我一定会。那就开始今天的。另一个我，你看，他们换了新的训练机体呢。Okay, first combo, right? I like it when they don't ask for triggering the evasion skills because I hate that. But sometimes I just don't get the timing right, you know? Because I kept dodging and then dashing around. 另一个我，我今天又增加了难度，你看呀。You know what? I realized one thing after starting to play Honkai, right? My keyboard, the keypad J, letter J, the keypad, what do you call it? The skin or something? Do we call that skin? It's like came off, the pain came off. Because I kept tapping and most of the time I tap with my fingers, you know, I mean the fingernails. So, I assume that's why it's worn out and stuff. Let's heal up. Shit.Oh no, the other city is not coming out. Even using the ultimate and stuff.
Just in time. 另一个。Meeting room. Oh my god, time skip. After tossing and turning for a long time, she opened her eyes and shut. 稍微有点安静过头了。另一个我，我知道，你都是你所说的那些话，都是在为你总是想替我战斗，因为你担心我会受伤。可是，我也担心你受伤啊。你对我来说是无可替代的。你不希望我过多跟他人接触，也是。没关系。你总是让我多关心关心你，之前不是问我，我认真的想了很，你就是我，我就是你。你很在意名字的是吧？如果你有喜欢的名字，我想知道那个笨蛋到底在说什么。他该不会是以为这种话就能打，还在继续啊。算了，等他再多说，是他的态度也不Wait, what?Did she fall asleep? 啊，就这么睡着了？喂，谁同意你睡了？你还有话要对我说吧？再多说一点呢，说你需要我。虽然我一点都不在意这些，但因为是你说的，我才勉为其难一直。笨蛋，笨。其实，你一天一天在长大，我是为了保护你而诞生的存在。你已经足够坚强，有那么多人喜欢你。我早像这样不讲道理的对你，结果反倒我才不会信那对破人偶的鬼话。毕竟在那一天到来之前，然后 Oh my god， 我到底都说我是怎么了？但吃东西的又不是我。喂，为什么你还能睡得这么安稳？是在看我？哼，どうしてバカゼレのことで悩んでるの？明日みんなに笑われるよう顔にゼーレはバカって書いてやろうかしら。やめた。一応私の体でもあるから割に合わないわね。ゼーレのバカ。Oh my god, that is so cute. She only draw it on the photo. Oh my god! 喂，希儿，再不起床，可是要被那群小鬼嘲笑了。喂，吓我一跳！另一个我，你又用这种方法吓醒我？怎么了？请全体战斗人员到会议室集合。Oh my god！ 请全体战斗人员到会议室集合。抱歉这么突然，但是怎么了？我终于能从结论上来说没错，但恐怕不是什么能让你高兴起来的消息。特斯拉博士 ，That's our side. Can I finally go back and stop worrying about the senators, the old dumb people guy, I mean the old men and stuff? 最坏的猜想变成了现实。经大量数据比对，人偶身上玻璃的结晶与前文明技术中的某个例证极为相似。With certain?So they know which her shower is that? 支持律者，支配着律者。在前文明，他还有另一个名字。哦。千人律者。千人律者。是说那群家伙有一千人之多，单个个体的能力虽弱，但潜伏在人群中，行动有组织。啊 ，the puppeteer。相当几十代是鸡窝头。记录中前文明第十，那一千个第十律者个体都是人类，核心都在他们的身体里。这也是我之前没有下定论的原因。从第一律者开始，能力、顺序、现状而言，完全根据前文明的情况。我记得上世代的千人律者彼此之间可以进行无。如果这一点没变，就不难解释为什么人偶总能准确根据天命那边的信息。这一个月，全球都在。另外，还有一些发现了类似痕迹。连天命和世界蛇也。那现有证据，你说的对，这样我确。而且看你那表情，真希望你的敏锐不是用在这种时候。Oh no, what now? 上次演出票的土壤盐湖基地。Oh no,
Oh no, we are fighting here at the base. Oh no, are we going to lose this base? Let's hope not, please. Oh my god. Okay, maybe I missed a few things. I'm not going to watch this for now. Let's just continue on. I would only watch the cutscenes like this because I feel like these are a little bit what they call it, I guess, a bit lengthy, and I don't want to do it. How many stamina left? Okay, so we can 1, 2, 3, 4. This is okay, 8 more stages. Have enough time before mine. Him to know that. Okay, okay, let's go, let's go, let's go. Oh, I'm so worried for them now. Later that night, all was quiet. Usually, the crowded hallway was waiting. Footsteps. 没想到 Bronya 有一天会将自己的后背交给希尔。谢谢 Bronya 姐姐。哟，得了吧。 Bronya 姐姐会。虽然爱因斯坦博士制定了详细的计划。Yeah, that's true. (但尽管这样，放心吧，上次在量子之海。啊，那。希尔最棒。怎么了？不是的，什么事？其实这件事，我早在孤儿院时就该告诉。哇，你该不是在量子之海中活下来？喂，笨蛋希尔！等等，希尔，啊，有动静。嗯，这些是仓库里废弃的机甲，原来这些没被扯走吗？但都破成这样了，操作这些机甲有什么用呢？为了防止基地被破坏，还是夺走他们的行动能力吧。希望博士们不会太心疼。真是的，每次都用这些奇奇怪怪的东西。支配之律者，哼，真是讨人厌。啊，那是。What now? What now? Don't scare me, the other silly.Yeah, the silly is back. I'm so glad. Okay. That's not right. Not right? I can feel there's a smell of something unpleasant. That theater. That, I and Bronya sister go. Careful. Bronya sister, there seems to be something over there. Wait, what? Oh my god. A space gap. Why is there something in the base like this?或许是陷阱，以防万一，先采取攻击。Oops. And we entered it. 嘿，这位客人，剧场内，还请不要大声。Oh, this is too bright. I hate it.欢迎来到我的支配剧场，观众朋友们，请稍安勿躁。第一幕马上，这里就是希尔斯这种感觉。可第喂喂，哦，
放心放心，你们一个都逃不，暂时不过人。好了好了，让我们理智律者崩坏的第一位叛徒，蝼蚁文明的守护者接中。还要说，首先布罗尼亚在一起，但可惜的是获得这颗核世界蛇领袖打不过，量子之海出不来，面对是可是观众们，他能有今天不过就是看看他的同级生吧。你了解的还真详细。主持，要我说真的，要是有理智律者，哎呀，还不如把核心脱口秀说完了吗？杰瑞巴伯拉，如果不让你，你是在扮演他吗？喂，我可是好心帮你总结了这事。没错，好玩呀，多亏了你。只不过话说回来，剧目开始，敬请欣赏吧。这就是叛徒的身姿，这就是理智律者的最后一幕。冷静，解析敌人的构造，分析敌人的弱点。这个人偶很感性，是个好机会，可以利用他收集更多情报。But at least there.、Yeah. 怎么不骑你的小摩托？我像十只律者一样，把你从摩托上拽下来。对方不是控制律者，理应没有操作空间的权能。这座剧场应该是某种力量的附属物。如果希尔也被卷入了那道裂缝，应该会出现在这个剧场的其他地方。在战斗中尽可能的多移动吧，说不定能与他会合。Okay. 跑什么呢？你是跑不出这个剧场的，东窜西窜，当这里是兔子洞啊！兔子可比你可爱的多。解析完成，差不多。该谢幕了，赞同，是时候结束这场闹剧了。Let's go！ 啊，好痛啊！你是抱着杀死我的决心打过来的呀，好过分啊，好过分啊，布罗尼亚，你这样还算什么正义的伙伴？雷姆。Oh no. Now what? Shit. Oh no. Okay, seriously? Oh my god. Give me a moment, let me drink something. Oh my god, oh my god.We are in the pinch. 亲爱的观众朋友们，现在就以我的全剧。Oh no! Shit! This is bad. This is really bad.听到爆炸声才找到这希尔，理智律者的全能，布罗尼亚能感觉到，核心还在身体里，只是被那个人糟了，敌人比想象中更危。Oh no！ shit！ But that looks.Quite nice though, although it's very annoying. 希尔，小心！这是又是一个人偶，不过他看起来好像并没有打算攻击我们。别放松警惕，
不知道他们还有什么阴谋。阴谋，没错。我已经受不了，要让他们所有人都知道。Oh my god.Oh, what the hell? It's getting darker and darker. Oh my god. Does it change every time? I have a feeling it changes every time. Oh, are we just getting nearer to it or something? 又是人偶。为什么大一点的同时小一点，什么五彩斑斓的黑比给你够了，我根本就没有才能。我的 ，Oh my God， depression all over， depressed people。Oh, this is more confusing than ever. 我知道的，爸爸妈妈、叔叔、老师们也跟，就连每次挑礼物。Puppets are broken, though. 罗尼亚姐姐，我觉得好奇怪。他们是地石律者，不是人类，但他们所讲述的经历，希尔，不要被迷惑了。但这些人偶不一样，他们 ，Yeah, that's true. The words of humanity. 这里没有出口，怎么回事？里面的空间似乎并不是连续的。我们再到那边去看看。Oh no, I have a bad feeling now. Here, 好像是我最初完全找不到出口。没关系，还有别的办法可以。啊，布罗尼亚姐姐，啊，人偶。Oh no, oh no. 真好啊，新玩具。哦，要感谢杰瑞的牺牲呢。真是个白痴。那种污秽的叛徒啊，不能杀，不能杀，杀掉就没法玩。我也要玩，我也。嘿，啊，什么？是哇？为什么？罗尼亚姐姐，这种感觉，只是进来玩一下。不过我们没有真的拿。你是说
你们是暂停。原来如此，跟 Kiana 分开是正确的决定。如果没用的，你们逃不出去。害怕到哭泣吧。地势律者似乎还不能熟练运用理智律者的力量，可是虽然很不甘心，但没关系。希尔巴尔特先生说过，即使不能用律者的力量，罗尼亚姐姐还记得我刚才。接下来我会尝试用重装小兔计算裂缝开启的位置。Go, let's protect Ronya. Is it done? 希尔，他找到出口了吗？不，但是很接近。这个真的吗？不可饶恕。Oh no.怎么不按照只是已经定好的剧本？为什么要进行徒劳的？你们不愧是支配剧。被人偶称作人偶，还真是讽刺。从侧面证明了一件，那处薄弱点的确通往外面。他们在害怕我们？什么？这是 Wait, what? 空间在侵蚀身体。我糟了，如果必须，罗尼亚姐姐。Oh no no. Oh, seriously. Destination locked. 那个平台是，我果然。那个瓶，看样子没的，但我们也不能被困。This is annoying.
是没完没了。布朗宁还能撑住，希尔，你先去打开出口。我知道了。不稳定的薄弱点就在这里。看来剧场的主人这次是铁了心要什么第十律者。没有多少时间了，另一个我，你就像现在这样，只是那时剧场的主人还没对我多加防，但这次不一样。但是另一个我，你和我不一样，所以你才能在量子之海中保护我。如果说我们现在还有什么机会呢？你到底在明明说着要靠自己努力自立，但现在不该是为了我承认自己的不足不是什么丢脸的事情，所以拜托了。この程度なの？本当のゲームこれからの。Let's go! Oh my god, it's the next station.Have a look. Oh my god. I'm afraid now. 你还真是，每次都能出乎我的意料。Oh my god, they are so cute sitting side by side like this.哎呀，突然就把身体控制权交给我，你就这么放心？那当然了，毕竟我可是一直都在看着你，所以这次我打算把，这样一来你也就不需要顾。喂，希尔，如果这时候让我出来，你没关系，其实我就算他们因为我是个怪物而讨厌你，他们一定能接受你。如果把控制权完全交给我，这段时间里你我知道，如果我解放所有力量没关系，如果我拒绝唤醒意识深处的你我就算我大搞破坏欺负你重要的朋友你不会那么做，我相信你。 Oh my god， 像你这么天真的笨蛋到底是怎么活到现在的？因为有你，有 Brian。 真拿你没办法。我知道了，不就是道门吗？我会使出我的那就拜托你了。嗯，你还没有告诉我呢。什么？我之前问你的，我想用你喜欢我是说我只是觉得既然都共享了身体，那就好好好，是是是，交给我吧，希尔。Let's go. Oh my god, oh my god, now it's turn. 我那个这里しょうがないわね。What the hell? Oh my god, I just got the chills. My god, I just got the chills. Wait, give me a moment. I just got the chills. Oh my god, the next cutscene. Let's go.Oh no. Oh my god. She's just ripping them off. Oh my god. This is so nice. We have 3 more stages left before the end of chapter 23. Oh my god. This is so. Let's hope they.But I assume it's not over yet. I assume they have more to go.
use a team of one. Take no more. Okay, this is should be fine. Oh my god. Wow. Okay, let's go.这种程度可没法让我开心呢，拜托，再认真一点，再努力一点，尽你们所能好好取悦我，玩具要是坏掉了，可要被丢进垃圾堆里了。<笑>我们不会倒下，听，观众们的呐喊声，鼓掌。<笑>好啊，只不过我的出场费可是很高的，需要你们用命来付呢。<笑> Oh my god! 话虽如此，这群娃娃究竟是什么鬼东西？一个个神出鬼没的，还不怕？到底是谁在背后操纵他们？哎，不对，不过是被那个笨蛋传染了吗？我连自己是什么都不在意，还关心这些家伙？你逃不掉的，剧目已经开始，谁也无法离开。 I thought we are fighting with the puppets though. Why are we fighting with this? 天哪，你还能召唤量子之眼？真亏你想得出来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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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痛苦的哀嚎啊。Oh my god！ 最后一只，哇，你的头发变长了，长发很适合你。嗯，你是？这个语气，我记得你。没错，没错，是我，漂亮的姐姐。你是来接力？嘘，叽叽喳喳，每句话都要重复两遍，吵死了。玩具就该有，不过也好。上次你是怎么说我的来着？你的胆子可真不小。为什么不愿承认？你离开他的姐姐、朋友，不会的，你和他不一样。你连自己都改变不了。你说的都没错，但我一天为我讨厌你，因为你很烦人。配色很恶心，关节很恶心，眼罩很恶心，头上两个不知道什么的东西更恶心，光是看着你就让我感到不快，所以现在立刻马上让我送你去地狱吧。不要怕，今晚我心情好，保证会让你很疼。 Oh my god，住手！你的意思是还要更多吗？Wait, why did they do change it like that? Wait again. Okay.She's scared now. 但是没关系，没关系，莉莉还有很多朋友。Annoying.
系没关系，接下来就送你去作伴。Oh my god.好吧好吧，莉莉说服不了你，莉莉无所谓，但我们有所谓。莉莉可以让你离开，但我们不能让你离开。莉莉会把你做成一个很漂亮很漂亮的人偶的。有没有更多花样？Well, we have to talk again seriously. 好可惜，准备好一样洋娃娃，听着真令人开心。约翰多伊死了，但约翰多伊有可怜的杰瑞巴伯拉，但是莉莉才不是人偶，我们都是人类。漂亮的姐姐，我们看到了吗？这是夏的胜利。Okay, next one, the last stage of what do you call it again?Last stage of chapter 23. Yes, 23. And then we'll have one last cutscene. And then we're done with this chapter. Dangle 点时间，但总算等不出去以后就得把身体还给你了。本来还打算趁这个机会对 Bronya 做。好了，希尔。no. will she be like awkward with Ronya? 为什么会在这儿？在那个人偶身上浪费太多时间了。来得正好，本来都打算放过你了，但你自己送了上来，那可就怪不得我了。Oh my god, she's going. Ronya 姐姐，你怎么会在这儿？那边的敌人已经收拾掉了吗？不愧是姐姐。姐姐为什么一直盯着希尔看？你不是希尔，至少不是布罗尼亚熟悉的那个希尔。真是的，怎么突然说这种话？希尔就是希尔呀。布罗尼亚见过你，在量子之海里你曾经出现过，你说你是寄宿在希尔体内的另一个他。原来你记得，我还以为正常人都会当作胡言乱语忘了。Bronya记得希尔说过的每一句话，不过现在不是说。我们现在的首要目标依然是离开支配。要和我并肩作战吗？对于希尔信任的人。好吧。
裂缝张开了，抓紧了。掩护基地，我们回到现实了。Oh, finally. 想必博士们今晚睡不着。这儿还有个人哦，就是。把这具尸体带回去报告吧。等一下，我们彼此还没有做过正式的自我介绍。啊？自我介绍？这种事你去问希尔不就好了？布罗尼亚姐姐的疑问，她不可能不回答。我倒想听听她准备怎么介绍我呢？不，布罗尼亚更想从你口中知道这些。布罗尼亚一直知道希尔有自己的秘密。自从知晓了你的存在，过去许多怪事似乎都有了解释。回过头想想，我们还在孤儿院时，希尔就偶尔会有完全不像他的行为。比如呢？举例来说，希尔从不挑食，但一直钟情于自己爱吃的食物。那些讨厌的，你会把它们偷偷倒在杏马尔盘子。希尔口味偏甜，但你喜欢刺激。我晕了。这次煮汤用的番茄。另外，希尔最爱读书了，但你。等一下，这些变化体现在举手投足之间，不如说这么。那家伙还自以为。既然希尔想保守这个秘密，那旁人你究竟是谁？我还以为你想问什么呢。如你所见，我是另一个希尔，寄宿于他体内因圣痕而产生的第二个他。原理层面是这样，我和他不一样，讨厌思考多余的事，所以不用感到惊慌。你的心那不是坏事，无论是对性的报复还是量子之海终于是。你想太多了，我才没有你说的那么善良，我只是遵从自己的本。布罗尼亚会的，都说了不要。对他来说，在我控制身体的时候，想那家伙心里有很多话想对你说啊，要不干脆趁现在。算了算了，布罗尼亚会的。好了，我以后。什么意思啊？除了战斗以外，你很少出现。不过，就算你一直说着故意惹人讨厌的话，你是希尔的另一面。唉，是我对这个世界理解有。行吧，行吧，你最后一个问题，叫我希尔就好。嗯，好像没什么区分度。啊，不可以叫希尔哦，不然。索性简单一点，需要特质的场合就用。明白了，再见了。触手，你的意思是还要更多吗？ Okay, I guess that's the last stage. Yeah, stage 18. So at least they escaped from the one of the, what do you call it? One of it, I assume. But what is it though? Why do we have this? Is it the side missions then? Let's see the last, this one.One day after the assault. 总算做完汇报了。短短几个小时发生了那么多事，好担心自己漏掉了什么细节。Oh my god, silly doing report. 细节倒是没漏，就是你谦虚过头了，对自己的精彩表现。要是换我来，不过。没问题，又没说谎。姐姐大人在一旁也没说什么。我明明都已经准备。算了算了，还是别了吧。有你一个，维持现在这样就好。但是，不只是布罗尼亚姐姐，他们应当知道我身体里的另一个我。我希望我的朋友。哎，行行行，没准我会突然来了兴致，抢走身体的控制权，站到桌上，一边听。这，喂，你不会当真啊？症状比我们想象。说在执行其他任务的人也说你还是要继续掺和的。说到这个，从支配没有了，都那样去。怎么了？不，我也不敢肯定，我只是有种奇怪的感觉。Oh my god, kind of shadows drifted. 失败了，失败。朋友还有很多，每个人都有无法走出的阴影。大家都是笼中的囚鸟，开始。静粛に、静粛に。さあ、今から次の戦略を。What the hell? Oh
my god, oh my god. Okay, so I guess that's the end of chapter 23. So, oh my god, this looks ominous though. Chapter 25 looks ominous though. Oh, I got crystals. That's so suspicious. Give me a moment. Oh, why is it loading at this time? Seriously? I can do two more pulls, right? Oh, how I wish I can get her, I mean, HOH right now. You know, I reloaded a little bit of money and I bought the money card. This time's one though, so it's fine. I mean, it's not that much. The price is about a meal. The price of a meal. So yeah, let's go. I wonder if we will get her early though. I don't want to like get her like at the last of the 100. Oh my god. Again, seriously. Let's go. Seriously? Why won't you give her? How many? Oh no. I even got her. How many fragments of hers already? Let me see. 14 fragments. But we need 80 to unlock her, right? This is so annoying. Anyway, see you guys next time.